这个真的想不到啊！啊，这个真的想不到啊！我昨天已经把这个罗盘摆好了，就是这个方位是保护的方位。今天拿锄头过来修好它。收拾妥当了啊！今天我们钓大的，大中河，一半一半啊，早新的，果酸的一半。这个季节呢，放点清肤，但今天好像忘记没有带虾粉，加多一点，还有酒米啊，酒米也加多一点。加个5%啊，10%，甚至15%都没问题啊。水一定不能加太多，刚开始0.5就行。OK， 这样让它静置一下啊。咱们开始了。我们可以看一看这个饵料呢，一定不能打它啊，让它散啊，按照这个状态啊。但是它的复钩性又很不错的啊，那就这样的捏一下，完了就上钩。那就这样，先捏2下啊，上钩。这样子，外表呢还是不规则一个菱形。其实真的，这个今天这里水深，这个应该差不多4米。那我看看这个复钩性啊，丢下去。让它到底，这里有4米水深，并且这里有水流的啊，这个水流还是蛮大的。那到底了，我再起来，看啊，我起来，还是有啊，看到吗？还是漂漂亮亮的。如果我还继续搓得再硬一点呢，它复钩就会更加厉害一点。那今天呢，我还是用循环东6米这款啊。但是线组用大一点，2.5的主线，配1.5的半碳，1号的星关洞，看能不能钓个3、5斤啊！我今天没有挑得很高啊，就挑了6目啊。我们就是打一个啊，就是设定一个区间，它流水流到一个地方啊，我们就起，就按照这样去做钓就行了啊。今天这个水流真的大啊！我下次不见影，算了，我就这样子试一试，把这一点先打完。的确不行，等一下我们开点那个零计饵钓。现在4点15分，这窝子肯定是有鱼会回来的，那我们这个比重会大了。看试试，我用个零计，用辣，虾粉放一点，拉丝粉也放一点。完了，太多了，水太多了，我们用点奶香去收一收。看能不能钓点下酒菜，换回昨天的线组，1.2的主线，配04的半碳，加上03的星关洞啊，这样看看，漂亮呀！哎呦，你马上也奏效了是吧？漂亮啊，这个，哎呦，小边鱼，这么装进去啊，看有多少条。这个身真的是冷冰冷冰的。这是顶了。
哎呀，还是江边，刚刚又有一个，哟，清一色，看到吗？连杆了，刚刚有个小盾口，我们没有打，那它还是顶上来了。清一色，我看到吗？哎呦，漂亮，又一条啊！哎呦，还是你，哎呦，5条了，我送来。这个我逗一下，完了，立马给一口啊！还是你啊！哎呦，今天真的捅了个边哟！其实这个口就是很小的口啊，来，这么大一条，还是一吨啊！耶，这个拉力还是杠杠的。还是逗一下，完了才给一口，不得了！哎呦，想不到还狂拉了，漂亮！哎呀，这条有点分量，别跑了。造匪！呀，你看，这条得有半斤了吧？看看，对吧？漂亮吧？哎呦，你看巴掌这么大，看到吧？这个真的想不到啊！啊，这个真的想不到啊！有一条啊！耶！看啊！这里真的不是鱼塘啊，这里真是墨阳江啊！看，你看这个接口，这个，不敢相信啊！有一条啊，搭桥了，哎呀！全是这些吧，漂亮。这呀，还是脱钩。哎，算了，我们就不叫了。看看渔获，这个算是保护了吧，小爆了。啊，清一色的江边，对吧？这里也有3斤了吧？这里应该掉了10多条啊，只是这里就是1个小时掉的。過嚟呢邊啊，或者放喺呢邊，我再噏。